很多人以为呢，普京是幕后的团队公关公司给他包装出来的，就是打虎啊，开飞机啊，上潜艇上去啊，这个好多人以为他是作秀，秀肌肉啊等等。这个其实公关团队可以提一些建议，谁没有公关团队啊，对不对？好多明星都有，你和他一个总统了，对不对？记者招待会这怎么作秀？这是没有什么提字器，也没有什么提字是稿子啊，这都是现场的。说普京那些金句，俄罗斯国土很大，但是没有一寸是多余的啊。最近讲到在叙利亚，人家问他这个叙利亚这个事情，只要我感觉有威胁，我就先出手把他干掉。他好多话就是这个随口而出的，面问到这个北方四岛争论问题，这争论什么呀？哪有战败国跟战胜国讨论什么领土问题的？你看一句话就解决了那么多讲道理的事情。所以普京其实对俄罗斯从建国初期1992年那样一种混乱的状态，然后进行治理。治理的初期是反恐，整个的国家面临一种这个恐怖袭击，反恐打赢了第二次撤军战争。但是这两年也碰到这些问题，比方说在克里米亚问题上、乌克兰问题上面临美国和西方的制裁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那么普京果断地决定开辟第二战线，主动地出兵叙利亚，把全世界的舆论啊、火力啊全转到那儿去了，支持这样的一个正义的事业。所以这个山穷水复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啊，这个普京还是大的战略家啊，大的战略家能够把一盘死棋给你走活，而且始终让俄罗斯主导战局的这种发展。畅销书啊，大家都会体会到，我自己是有体会的。其实看书啊，你买了不看也行，你放那个地方它是个念想啊，买一本吧啊，钱也不贵，我给你推销推销啊，这个推销书不算。